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下一组概念，叫内存分布图的概念。那么在我们前面所讲 C 源的过程中呢，我们已经理解到了 C 源其实就是在不断的操作和分配我们内存空间或者是内存类型资源的一个什么一个语言。那么它的核心思想其实就是什么，如何操作内存啊。那么我们不管学宿主也好啊，学指针也好，其实都围绕着一个思想，就是内存啊。所以对于内存的理解或者内存属性的理解的深入，那么自然而然对我们理解 C 源的一些编程技巧或者是 C 源的一些更高深的思想应该是很有帮助的。那么我们首先来看，对于研究内存呢，原来我们给大家介绍的其实主要是一个属性，就是大小啊。那大家可以回忆一下，不管我们的卡也好啊，硬特也好，还是我们的指针也好，其实都是有一个核心思想，就是一旦我编译器看到你申请变量过后，它就有一个大小来为我们进行什么服务啊。然后只是说对于指针来说呢，它更特殊啊，需要什么，不仅需要大小，还需要一个什么指向类型的一个什么读取方法啊。那么这个在我们之前指针内容中已经提到过。那么我们说是不是我们在普通的时候啊，写一个 int A 或者一个 int B 的时候，它是不是就已经完成内存空间的属性的完全定义了呢？我们说这个时候没有啊，就说在我们的 C 源中，我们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就是内存在定义的时候，你不仅可以指定它的大小，也就是说对于我们定义 A 的时候啊， A 我们说你是 int 的，好了，它大小已经确定，但实际上我们其实还隐含了一个概念没有告诉编译器，就是在哪里啊。那么这个在哪里怎么理解呢？就是说如果我们不进行任何的操作，就是你不告诉编译器，这也是我们一般的习惯啊，那么系统都会按照什么，按照我们后面会给大家介绍的什么默认方式啊，默认方式进行对 A 放在哪里的一个最终的一个定位啊。那什么叫做放在哪里呢？那还我们来回忆一下啊，在我们之前讲 C 源编译的时候，我们实际上给大家讲到过，它首先会先经过编译，然后再经过汇编，最后呢经过链接啊。那么在之前我们说过，一旦汇编完成过后呢，其实就是一个什么目标文件的生成啊，一个目标文件的生成。那目标文件最终怎么合成我们的可执行程序呢？那好，我们来简单的理解一下。在我们的最终的执行程序呢，我们可以认为是这个大的容器啊，这个大的容器。那么这些点 O 可能有一个或多个啊，或者是很多很多。那么我们可以认为这些点 O 都是一个个什么原材料。那这些原材料我们是不是最终的要想办法把它们怎么的组合在我们的不同的位置上啊，不同的位置上。那么这样的话，我们所谓的链接其实就是把我们这些点 O 怎么的放在什么相应的位置上就可以。那么每一个点 O 里头有什么呢？我们说这个点 O 里头啊，你可以最典型认为有代码，对不对？哎，有代码。然后有没有我们 int A int B 呢？哎，可能也有，对不对？哎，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考虑，那我这个 A 到底放不放进去啊？或者这个 A 放在哪里，对不对？哎，所以说呢，那也就是说我们这段空间不是我们想象的定一个 int A 它就放进去，它肯定有它的一个什么默认放到了一个什么区域啊。这个区域呢，我们现在又给它起个名字啊，起个名字叫什么呢？叫段啊，也叫什么 section。那么这个呢，是在我们 C 源编译或者说在很多嵌入式场合中啊，都会利用的一个关键的单词，叫 section 段啊，分段啊，分段的感觉。所以说呢，也就是说我们实际上说学内存分布图，其实就在学什么，我们 C 源编译过程中需要理解的几个段啊，几个段。通过这个段的理解呢，我们更好的去什么理解到我们以后的程序是哪些变量放在哪个段，哪些程序啊我们应该放在什么段上。所以说这个呢，就是我们学习内存分布图的一个最主要的目的啊，最主要目的。好了，那么说到这个地方呢，我们先给大家看一个例子啊，我们来看思考一下，是不是刚才我们所说的同样的一个 A 变量，如果说我放在的位置不同呢，自然而然效果就会不同呢，对不对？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效果。我们用原来的一个小例子啊，非常非常简单，就是我申请一个 A 空间，然后让 A 等于 10, 对吧，哎 ,16 进制。然后看一下 A 和 mile 的标签啊，当然这个地方呢我们现在呢换一下。因为我们最终是想看看它放在哪里，所以肯定我想看的是什么地址，也就是说这个时候我对 A 取地址。
那 mile 呢，原来我们提到过 mile 呢实际上是函数名啊，函数名呢我们还没有完全讲，但是呢我们这儿也可以给大家提一下啊，函数名其实就是一块代码的什么代名词，也就是称之为有点像数组的什么标签，只是说我们数组呢是一个很特殊的，就是你的空间啊都是什么一块一块的然后组合在一起，而数组名我们要想看是不是也是地址，那也就是说标签其实实质上就是什么，就是个地址啊，所以 mile 我们也可以地址来看。然后这个地方呢我们说地址的查看呢，我们建议大家以后用 %p 啊这样一个 printf 的一个默认规则去看啊，因 %x 呢它默认16进制没有问题啊，但是呢 %p 呢是会在 x 的基础之上再加上一个 0x 啊，应该说这样看起来就是比较好交流啊，比较好看，所以用 %p 看地址啊会更加合理一点。好，我们先看一下啊，还是一样，我们先把它编一下，我们看看这个效果。好，运行一下。好，大家看一下啊，这两个地址出来了啊，很显然啊，很显然，因为我这没有对齐啊，但是大家能够看得到啊，这个 A 是在一个 BFC1 然后 E8CC 啊，这个地址，这个地址很显然是比较大的啊，很大，因为我们说我们如果说按32位机器来看，我们地址最高值是什么？是八个 F 对吧，就这个八个 F 啊，那这个很显然跟八个 F 非常近，都这都是 B， 他们最高位都 B 啊。然后呢但是我 mile 函数的地址大家看啊也很奇怪 ,8048314 啊，这个地址其实很小，为什么？因为这个只有七位啊，七位，也就是说它最高位是零啊，所以总的来看呢给我们的感觉是这样的啊。如果说我们这是内存啊，因为我们说过如果32位系统中我们这段内存的大小一定是什么四个 G， 对不对，哎，而这四个 G 呢恰好怎么呢，我们可以从编码的角度来讲，一个是从 0x0 开始编对不对，哎，然后另外一个编什么 0x 什么 ff 啊，然后 fff 啊，就不写那么多了，反正就大家知道就全1啊和全0啊这样一个刚好四个 G 空间的一个分配。那么这就是我们最终操作的一个虚拟内存啊，具体虚拟内存什么我们等以后学到那个进程的时候再说啊，但现在我们理解我们的程序最终能操作的资源就这么多啊，就这么多。那现在呢很显然我们的 mile 的这样一个块啊应该放到了一个什么比较低的位置上啊，而我们的什么，而我们的 a 这样一个变量它放的是一个尽量比较高的一个块，看没有，哎，也就是说我们同样的东西其实放在了不同的什么区域上，而这个区域呢我们就称之为段啊，称之为段。所以所以说通过这个地址的一个什么一个线性值来表示啊，我们也可以看到原来哦确确实实不是我们想象的随便的分配啊，它应该都是一个什么有一定的区，也就是说给我们第一个感觉，哎，代码好像都很低啊，都在低这个位置上。而这个局部变量也就是我们所说的定义的 int A 啊，哎，它比较高对不对，哎，比较高这种感觉啊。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还是这个程序啊，还是这个程序，我现在呢这个 A 啊我不放在括号里头了，我把它放到全局上面啊。那么这个全局呢很显然大家也知道啊，这个全局很显然跟这个局部是不一样的啊。局部呢我们说从那个 C 源本身的描述上来说，就是这个 A 是临时的，当这个括号结束过后这个 A 应该消失掉对不对，哎，就说这个是我们需要先理解到的啊。然后那么我把 A 放到全局，那全局就是什么整个程序是不是全结束才有对不对，哎，那当然有同学也问啊，那这个 mile 是不是全那个 mile 函数不就是它全部吗，那这个要注意啊， mile 函数其实只是它的一个什么入口啊，入口其实我们在 mile 函数进来和出去的时候其实都有它相应的代码，只是我们不写，系统会帮我们去写这部分代码啊。这个呢其实也就是现在计算机中啊我们编译 hello world 啊等等这样简单程序的时候啊，系统都帮我们隐含了啊，隐藏了一些什么细节啊，但对于我们学嵌入式来说这些细节你一定要清楚啊。好，我们先回过头来看这个啊，这个代码重新变了一下，我们再编一下然后再运行看看。好，这时候现象又出来了啊，当我把这个 A 啊放在了尽量的放在了外面啊，放在外面也就是说全局的感觉是的时候，哎，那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 A 的地址是不是跟我们代码段的地址靠得非常非常的近啊，也就是说都在我们的低端地址上了，是不是，哎，所以说通过这样的一个简单的例子我们给我们的直观感觉什么，哎，那么我们定义 A 在 A 的不同的什么定义方式上啊，或者说
我们在定义的位置的不同，是不是会导致 A 放的位置就不一样了，对不对？哎，所以说这就是我们所说的内存分布啊。那么这个内存分布主要分几种呢？我们在这里呢，我们思源编辑器包括我们操作系统的在设计的时候啊，也并没有让给大家设计太复杂，就是说一定要给它设计成无穷多个啊这样一些段，就是每个区域啊，并没有设计的太复杂。那么我们来说一下，那么这个区域呢，我们建议大家尽量的先能够有个框架的意思就行啊，不用需要记具体数值啊。怎么理解的？是这样的，比如说我们这样认为，这是离开是零地址啊，零地址，那这肯定是低地址，对不对？那么低地址呢，在我们的上面啊，在我们的往上走啊，肯定是稍微比零稍微怎么高一点的。我们呢给它起一个名字叫什么？叫代码段啊，代码段。那么这是我们说的第一组啊，代码段。那么也说代码啊，一般都在下啊，地址都比较偏低啊。当然这个我只说一个大概啊，具体以后咱们一旦学入嵌入式过后，你就会发现啊，我们可能是 ARM 的或者是其他体系结构 CPU 啊，那么它具体那个地址不一样，但是一般代码都是在比较低端地址上啊。那么到底是零地址呢，还是其他地址？这个要看具体系统。比如说像我们的x86 啊，就是我们的Linux 系统啊，一旦跑起来过后，我们的代码段呢，一般是会放到什么0x8000这个位置上啊，就是其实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什么，类似像804啊、804几这个这样一个地址上，或者8048啊这样一个地址上啊。那么这个地址呢，很显然是谁提供的？因为我们现在在 Linux 运行，那很显然是不是 Linux 给我们提供的这个地址，对不对？所以这个地址到底多大，肯定要跟你的具体系统和具体的配置有关系啊。所以这个值你不要去记啊，不要去记。但是你要一，但是如果我们在x86调程序，我建议大家去把804啊8这几个字符记住啊。就是说，当我以后啊发现这个程序跑的稀奇古怪，但是又看看地址的时候呢，哎，你确确实实看到了这样的东西，你的第一个反应，哦，它怎么在下面呢？那是不是比如我们想本身想申请在上面空间，对不对？哎，但它指向下面，那可能说明我们的代码啊在写的时候并没有怎么指明啊，有可能是指错了，或者是指成了什么其他的位置啊。好，那么这个是我们先要留个思想啊，然后接着我们来看代码段呢，再往上走，就是你反正把所有的代码都给我放进去啊，都放进去，然后放进去过后呢，就放我们的什么运行啊，叫运行时的什么堆地址。怎么叫做运行时的堆地址呢？那这个我说一下。那么我们在实际的开发中呢，我们一般来说会分两种概念，一个叫运行时的一个内存分布，一个称之为什么静态分布。静态分布呢，我们可以这样来理解，所谓静态分布就是最终这个 build 啊，你说这个 build 是四个 G 吗？应该不是，它其实里面主要包含了一些代码和一些必要的一些数据，对吧？哎，然后运行的时候呢，我们还会再进行什么动态的进行内存分配啊。那么这个代码段呢，很显然在运行的时候，不管你运不运行，我们是不是都还是静止状态，是不是都应该有个代码，对不对？哎，都有个代码。然后我们运行的时候呢，把代码放到内存的低地址，然后运行时呢，代码的上面放我们的堆空间啊。具体什么是堆空间，那么这个呢大家可能也明白啊，其实就是以我们什么 myloc 分配的空间啊。然后堆空间再往上啊，再往上呢，我们可以简单认为它就是一个占空间啊，占空间。好，那么这是我们的占空间。那么占空间什么意思？就是局部变量啊，就局部的啊，局部变量主要在这个地方运行啊。然后堆空间呢，我们可以称之为就是在 myloc 啊这样一个申请的空间啊，申请空间。代码段不用说了，就是我们描述什么，描述 code 的啊。所以你看每一个空间都有它的一个职能所在啊，它的职能所在。那么有的说占空间还有没有呢？我们说也有啊，还有，就是说因为我们的占空间再往上呢，我们可以简单认为它叫做内核空间啊，或者称为操作系统的核心空间啊，内核空间。好，那么当然这个空间我们能不能访问啊，哎，我们也要注意啊，应用程序啊是不许访问的啊，不许访问的。什么叫不许访问呢？那这个地方说一下啊，这个不许访问指的就是你甚至来说读一下它可能都要出问题啊，就是说我可能看都不能看，就这意思啊。那我们就把这个标记记住就行啊。这个地方有一个值叫什么，叫零叫三 G。这个在我们的 Linux 系统中一般是这样分的啊，当然可以变啊，可以变。就是说我们的
给我们能看的空间是0到 3G 啊，然后后面3G 到 4G 之间的移距空间呢是内核空间啊，这个我们先有一个理解就可以啊，后面我们还在学。然后那0x0是不是也是从代码端的低地址呢？这个要看，也要看情况啊，但一般情况我们的 0x 到这个地方之间还是有段什么，就是内核空间，或者称为叫系统保留空间啊。那这种空间也是一样，一般来说是不建议访问的啊，或者说你看也不行啊。那这个当然我们这个要看具体系统，你可以做个测试，但是我们也没有必要花那个精力啊。你就记得我们真正能访问的是不是也就这些空间，看到没有，我们掐头去尾啊，掐头去尾这两个空间尽量不要去碰它，对不对？所以我们也原来也在强调啊，我用一个指针随便的访问啊，随便的赋值没有问题吧，就是我指针的这个盒子里头我负一负二负三随便负没问题，对不对？哎，但是只要你涉及到这个指针去访问，那这个时候就容易出现我们前面所说的什么断错误啊，或者说出现内存泄露啊，内存溢出，内存异常等等啊。所以对于指针我们的理解的更深入，就是大家一定要对内存分布图要理解啊。好，那么当然代码段呢，我们有时候又把它细分一下啊，细分一下，把代码段的在上面呢，我们再细分成什么叫做只读数据段啊，只读数据段。这个只读数据段呢，只读数据段呢，就说我们怎么来分呢？就说你可以认为，比如说我们在之前说的双引号算不算呢？比如说 Hello World， 我们就可以认为是只读数据段啊。然后这是我们的其一啊。然后呢，这个还没有完，因为这只是只读的啊，只读的还有什么？还有全局的数据空间。那么全局的数据空间呢，刚刚我们已经看到了一个例子，就是我把这个 A 啊，如果放到了全局变量，你看放到全局的，也就是说这个函数体的外面，这是不是就全局，对不对？你会发现它跟我们的代码挨得比较近，看没有，挨得比较近啊，所以说我们可以认为全局的空间在这儿啊，全局数据空间。然后全局数据空间呢，它如果你再细分一点啊，就是从功能角度来你再细分点，你还可以把它分啊，分成两种啊，一个呢称之为叫初始化的啊，初始化的空间，一个呢当然就是未初始化了，对吧？哎，未初始化。好，所以说呢，总的来看呢，在我们的这个四个 G 的空间中啊，我们就可以这样认为啊，它其实确确实给我们分成了好几个什么区域。那么我们在开发过程中呢，你就严格按照我们每写一个变量，你就想一想，哎，我这个变量到底在哪个空间呢？然后我这个空间的地址到底能不能赋给一个，那比如说可变的或可读的这样一个什么指针变量呢，对不对？如果我们有这样的想法过后，那慢慢的大家在那个开发过程中啊，断错误出现的机会可能会越来越少啊。所以这也是在写 C 语言中啊，我们一定要建立的一套思想啊，内存分布的思想。